眼花意冷。人事一分，我是见你寻短见才占用了你的身体。反正你摘了我的花魁，就必须带我走。你竟然让江湖第一丸鱼负责。听说你是一个修仙的废柴，你敢羞辱我，你就不是男人。你是不是非要本公子证明一下？来呀、啊，证明啊！好，明日成亲。小小，我知道你是我为仇人之子，今日驾驭完全是为了拿到补天石。为什么你是于天南的儿子？为了苍生争斗，为父只好牺牲你了。只有他们圆房鼻子母体内的补天石才能被逼出体外，我们才能拿到。对不起，你要和我这个不共戴天的仇人死在一起了。这次换我保护你。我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在梦里你一直陪着我。我李子墨多天发誓，我此生只爱你一个人。还好我醒来了，你还在我身边。